3 1 3 1 3，又落在3啊。下面连续的1 3 1 3 1 3 1 3，两个1 3 1 3 1 3 1 3，1呢，它写的是到7回，中期戳落1，第3行的第2个音啊，有时候过一点也没关系，因为这些音都可以弹虚的了啊。1 3 1 3 1 3 1 3，你可以有个变化，第一个去远一点，或者是第一个近的都行。第一个比如说到7，第二个到5 6都行。总而言之是1 3 1 3 3 1 3的时候缓缓的回到1啊，然后再1 3 1 3，两个1 3 1 3 1 3 1 3。开始是落在括号之后，我们是3 1 3，括号之后啊3 1 3啊，第2行的第2小节啊3 1 3 3 1 3之后啊，可以我们唱弦啊1 3 1 3 1 3 1 3，这是一句唱弦1 3 1 3 1 3 1 3，然后1 3 1 3 1 3 1 3，两个1 3 1 3 1 3 1 3，最后3完了之后一个缓缓的拖上这个咚一下给拖上到5 6也好啊，5也好都可以啊。下面就是当要端住了啊，我们在这儿把第7段就结在这儿，下面开始从一个爆发的佛滚开始，下面就开始第8段大篇幅的佛滚段落了啊。我们现在把第7段完整的给大家演奏一下啊。